一定要注意好盐的量，不要太多，否则会咸。最后一个是淀粉，咱们等一下要用来勾芡。这里咱们重点说一下和面。做包子面呢，一般稍微偏软一点，这样更好捏，做出来的形状也好。然后酵母1斤，咱们放到2到3克，因为现在天气比较热。然后加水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正常的来加就是每斤300克水，咱们稍微减量一点，就是260就 OK。这个面团硬度呢，对咱们新手来说捏好捏，捏出来的形状也会好看。把面搅成絮之后呢，直接揉成面团。如果有猪油的话，咱们也可以放上一点猪油，可以增亮增白。面团和好之后，一定不能出现窝水，和成咱们画面中这样，不要着急去揉，直接包起来发面。发面的温度呢，还是35度左右，不要太高，不能让它发得过快过猛的话，咱们后面操作比较难。